哟，王杰君，雨来了，还有钟平哥，我们钟平，钟平哥，帅有帅。今天呢、啊，我们接下来这个金曲乐翻天，哎呦，两位都是会唱歌，我们都是属于才男、才女，我是女的，谢谢。才子、啊，对，所以你过来，是肥子啦，你过来，是，我们是一团，我们赶快把他抢过来。那我就过来跟你们一队，那你们就三个一队。好啊 ，OK 了，没在怕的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你们三个就那一队，好啊，来啊。那你嘞？当我的裁判。好，既然两队都分好了，对不对？来吧，那我们马上接起我们的金曲乐翻天。大家一起乐翻天喽！轮流翻牌，看字提示，猜出直行一至四个字歌名，猜对歌名并演唱即得五分，猜错即翻到炸弹，则换对方翻牌。两队加油喽！两队都已经分好队了。哎呦，两队队长，请上台前彩拳。来，我们加油。哎呦，你们剪刀石头布。哎呦，哎呦，统统队，请翻牌，加油。第一颗就是炸弹啊！来，元浩队请翻牌。这个好了。心有心心什么呢？心情一闪一闪，对对，小心心，还有星星堆满天哦，太多了。以前有一首歌是不是也叫心情？还是星期天？星期天怎么唱？星期天，那那的都是星期天。当我努力考了七八千，这叫星期天吗？每天都是星期天。这首歌是广告歌吧？对啊。喂，来，你觉得是星空好了？星空，星空，星空也蛮对的，有两个炸弹，有两个，对不对？星空，星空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请回同队。今天大家都一直要攻这一题。哎呦，对呀，这是最明智的方式了。哎呀，就是这首歌真的啊，真的哎，心情啊，可以了，心情对不对？对了，钟明哥，请上台。谢谢。歌唱周杰伦的心情。手牵手，一步两步三步四步望着天，看星星一颗两颗三颗四颗连成线，背对背默默许下心愿，看远方的心是否听得见。手牵手，一步两步三步四步望着天，看星星一颗两颗三颗四颗连成线，背对背默默许下心愿，看远方的心如果听得见，它一定实现。哎呦，钟明哥，恭喜你得分，耶！元浩队好精彩，好。来，有哎，好难猜哎。陈晓东有一首老歌叫做《情有独钟》，哎呦，情有独钟，对不对？天哪，阿庞和赖晨居然在荧光幕下大拉拉上演牵手，在这首《我不爱你》的感人气氛之下，他们还会。有哎，好难猜哎。陈晓东有一首老歌叫做《情有独钟》。情有独钟，对不对？错，请回。好，龙队请翻牌，换我了。哎呦！道远请回，元浩队请翻牌，杰心来了。哎，会不会是陈雷的？有吴亚伯，有影无，有影无，吴亚伯就是吴亚伯，怎么样？吴亚伯，有影无，吴亚伯对不对？哦，台语，你会唱？陈，你会唱吗？这个有难度啊，请给他音乐。有人讲看到你去散步淡水河，心底的彼个梦是一个大帅哥，只是汹汹突然间，我不知该如何，想要问你有也无。Oh my god， 爱神，恭喜你答对。哦，对，请翻牌，挑中间的好了。黑黑
黑白切，到眼最爱。喂，黑白配好了。有没有可能就是天黑？我闭上眼睛就是天黑。我以为你说 T O O。哎，这首两首歌好像蛮像的。不唱不觉得。他刚唱那首是天黑嘛？他那首是天黑，但是他 Q 天黑黑，然后唱天黑。哦，对呀，哇，音乐造诣要改进。我要猜黑白配啦，甜蜜的歌啊，黑白配。黑白配，对对，不对。不要对，请翻牌。那天黑黑好了，我觉得不可能每一个都炸弹吧，上面。你不是可以按一个开吗？要开一个，要开一个。好。哎，哇哇，这首已经出来一半了啦。黑有黑，好啦，天黑有黑，天黑黑，天黑黑，天黑黑，对不对？老师，请给他音乐。世界，然而横冲直撞，被误解被骗，是否承认了世界背后总有残缺？我走在每天必须面对的分岔路，我怀念过去单纯美好的小幸福，爱总是让人哭，让人觉得不满足，天空很大却看不清楚。红帝君，恭喜你好听的得分。好了，他们队请翻牌。好，那我翻这个好了哈。东明哥加油，加油！爱爱爱，哇，这个很多哎，简单爱，我爱你，但是不会这么简单，太想爱你，对不对？四个字刚好又在这个位置啊，太伤心者的。太想爱你是我压抑不了的念头。也会不会是好好爱我？好好爱我，别了，你要珍惜，要珍惜。你的好像很有道理耶，好吧，那就这样子。而且太想爱你，太想爱你，对不对？我本来要上去走秀了。哎，白色恋人，白牡丹，白牡丹，哎，白牡丹，我们不同队，你们就送了，你们是不好讲，感情感情。想回恩几几处好啦，没猜没猜有了，我就猜白牡丹，我们得一分嘛。好，不对 OK 啦，白牡丹，白牡丹，白牡丹，对不对？哇天啊，错，请回。那我来捡这个便宜，我被他骗了一首歌，哎，就这个啦，捡现成的。贝林西，贝林西，白露丝，贝林西，贝林西，贝林西，对不对？哎，可以哦。那请上台。弯弯变作失去爱情的贝林西，我要来讲出一句话。我爱你，能够我爱你。
林大远，恭喜你得分。哎呦！哎呦！哦，光良有一首歌叫《单恋》，单恋对不对？啊！请分，怎么对？请翻牌，加油！这个好，应该不是炸弹吧？啊啊！失到了啦！失恋万岁，失恋无罪。谁保持？唱错！不如一杯热咖啡。有这个？是啦。有这个。这是失恋无罪。我要唱是失恋万岁。失恋万岁，对不对？得分，不要对，请翻牌，剩这三个而已，对对，终结它。统统队请翻牌啊！还有聪明，我也被这个炸弹吓到，跟我想的都不一样，都不一样。本来我想说好好爱我，哎，也还不错。现在这个会是什么呢？啊，真爱，真爱，爱啊！张学友的，哎，对，我还在想是谁的，对，真爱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耶！钟明哥，请上台，谢谢，来，一起来，可以退兵了，谢谢。风雨中会过去，你和他也曾相信怀疑，却从未放。也许你曾哭泣，故事越美丽越悲喜，越叫你爱他，他正在期待是真挚的爱，现在到永远不会更改。哎，我说真的，刚刚左边一下，感觉好像是三级地震；右边一下，已经五六级地震。我要先说明，我刚其实只是想把元昊跟艾辰撞掉，没想到三个人都出去了。那这样的问题到底是噪音动位太大，还是音量太大？左边一下，感觉好像是三级地震；右边一下，已经五六级地震。我要先说明，我刚其实只是想把元昊跟艾辰撞掉，没想到三个人都出去了。你不知道你有这么厚重。太猛了，别站单了哈！来，钟平哥，恭喜你，好听的，答对。哎呦 ，Yes！ 我们第一回合所有的歌曲都已经唱完了，是的。两队的成绩，统统队的成绩得到的是20分，元昊队得到的是10分。马上进入第二回合。宝座降落谁家？轮流翻牌，看字提示，猜出横排3到6个字歌名，翻对即演唱即得分，猜错即翻到炸弹，则换对方猜题，总分最高将成为金曲王哦。两队代表请上台前彩旋，不要让他领先太久。对呀，好，然后石头，不，耶！有机会了，请回元昊队，请翻牌，来，蹦蹦蹦，浪。音浪再强不晃会被撞到地上，不会吧？再强不晃会被撞到。横向嘛，对不对？横向，这么多字，怎么可能是两个字的？阿妹的好了。什么？夏天的浪花。对，我刚才想说，想一下歌。我们是对的。所以是夏天的浪花，试试看。夏天的浪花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不是，请回。浪子的心情慢吗？咦，啊，什么歌？心酸的浪漫，那英的。心酸的浪漫，对不对？哎，哎呦，错几回，有点都没什么浪漫。字数太多了啊！哎呦，男女合
这太简单，制造浪漫，制造浪漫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哦。然后请上台。哎，可是这是男女对唱，那怎么办？我跟你唱啊，我可以对你唱、啊。我跟你唱，你走开。我跟迪君唱啊。平淡之中制造一些些浪漫，丝丝点点浪漫累积着情感，平凡之中制造一些些惊喜和希望，甜蜜难计算又反不来纠缠，平淡之中制造一些些浪漫，你我瞬间浪漫又越忘不掉，关于爱的能量怎样都用不完，多奇妙！哦，制造浪漫，元浩，恭喜你得分 ，yes！ 彤彤队，请翻牌，这个好了，这个好，来，啊！你今天不要唱那么少歌嘛，唱多一点。爱才没被炸到哎！我也想啊。不不不，莫文蔚，他不爱我。我知道他不爱我。不是吧？我知道他不爱我。你的眼神。哇，他们是团体呀、啊！他们是个团体的。我看到了他的心，还留别人逗留的嘴影。喂喂喂，还没看答案呢、啊，快点啊！他不爱我，对不对？是我，请回，同队请翻牌。好，啊，不回。有一首老歌叫《今天不回家》。今天不回家。今天不回家。徘徊的心，徘徊的心，徘徊的人，徘徊的人。对啊，耍球蛋，手机紧张起来。唱了这首歌，你就知道你的年纪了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单元幸亏有我知道这么多歌，不然不精彩。然后苏东的今夜不回家，今夜不回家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好，另外队请翻牌，李军啊，李军没什么表现。哇。道远不回家，永远不回家。这是明世最新的那个偶像剧《廉政英雄》。《廉政英雄》的主打歌《永远不回头》，一定是吗？可是刚好如果被你猜中，又让你翻出来，我觉得你这样有自肥的嫌疑。为什么？你在替你的朋友打歌。替元浩打歌，对啊。所以是永远不回头，永远不回头，对不对？来。哎呦，答对了！老师，请给音乐。哇，摇滚的嘛嘛！年轻的泪水不会白流，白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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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痛苦和骄傲，这一生都要拥有。年轻的心灵还会战斗。恭喜你，好听的得分 ，yes！ 彤彤队请翻牌。哇，到梁静茹的听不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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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对？请回，彤彤队请翻牌。哎，一只小雨伞，一只小雨伞，对不对 ？yes！ 哎呀，不错啊！彤彤队请回，彤彤队请翻牌。上这边。哎呀，帮帮
到深金，茫茫到深金。好，谢谢，茫茫到深深金，深金，茫茫到深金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好听。连风吹过来，世间苦乱的无奈，辜负一丛有情义的花蕊，无讲一声就离开，想来全然无注意，我无担着你这款的对待。得分！耶耶！哎呀，来了啦 ！Ending 哥，加油！一路一路向北啦，一路向北。我一路向北。周杰伦的《一路向北》，对不对？哎呀，错！再请翻牌。一路歌神的歌，张学友。一路上有你，不要。一路上有你，对不对？现在请上台，好，老师。一路上有你，苦一点也愿意，就算是为了分离与我相遇。一路上有你，痛一点也愿意，就算这辈子注定要和你分离。一路上有。统统队在这第二回合得到的是十分，哦，不错哦，不错哦。紧接着元昊队在第二回合得到的也是十分，哎呦，两队两回合加起来总成绩，统统队得到的是30分，掌声鼓励，掌声不错。元昊队得到的是20分，也给他们掌声鼓励鼓励。今天的金曲六翻天，我在这边宣布，冠军队伍就是我们的统统队。前面的观众朋友是不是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？是否有带来好听的歌曲给您？希望呢，你们一定要每天都要锁定我们。是的，最后呢，我们的钟平哥呢还要带来一首好听的歌曲，就是《世界第一滴》。一杯酒，两角银，三分五心啊，来到底。